大家好，欢迎收听真情故事会。嫁进我家5年，嘴咋还这么馋？你少骗人了，我儿子有冰箱钥匙。我还想进一步解释，李庆心脏病发，要放在冰箱里，但是冰箱被上锁。婆婆骂完后，将李庆的号码也拉黑，这下子我与他彻底断联。李庆躺在地上痛苦哀嚎，我开了免提，婆婆的话她应该全听见，但她看我埋怨婆婆2句，又说道：“讲句良心话，除了冰箱上锁，我妈平时待你不薄，别在小事上斤斤计较。再说，我妈把我养这么大不容易，你体谅一下怎么了？”她心脏病突发，我第一时间叫救护车，又马不停蹄给她找药，这才让她勉强撑着一口气，结果还用在指责我不理解婆婆上。结婚5年，婆婆依然和防贼一样防着我。冰箱刚上锁时，李庆说全家就婆婆有钥匙，我当时真信了她的话，想着家和万事兴，就委屈自己忍一忍。一晃5年过去了，婆婆变本加厉地防着我。要不是看在婆婆对我儿子浩浩还不错的份上，我早就离婚了。现在李庆犯病，为了让浩浩有完整的家，我不和他争吵，先嘴上答应不会和婆婆计较。得到我的承诺后，李庆露出欣慰的笑，继续说教：“你嫁进来5年，终于懂点事了。我妈岁数大，你多受点委屈没什么。”她话音未落，两眼一闭。我顾不上那么多，赶紧给她做心脏复苏。快到医院时，李庆的心脏停止跳动，医护人员告诉我节哀。我和李庆的手机同时响起提示音，消息都是婆婆发出来的。她给我发的是，她和浩浩在外面吃完饭，还剩了一些素菜，想着我还没吃东西，便打包回来。不是什么好菜，都是一家人，希望我别介意。转头却对李庆说，在外面吃过饭，打包回一份鸡腿饭，老规矩放在冰箱里了。他叫李庆偷偷吃掉，别被我发现。我看到这些消息时，重重地呼出一口浊气。当初我因为爱情嫁给李庆，体谅他工作辛苦，婆媳矛盾，我吃点亏没什么，结果当了5年小丑。我傻乎乎吃剩菜时，估计她和婆婆没少把我当笑话看。本想着夫妻一场，给她买最贵的骨灰盒，现在觉得没必要自作多情。当即和殡仪馆工作人员说，家里太穷了，有赌博的婆婆和脑瘫的儿子，拿我老公生前最爱的饮料瓶子装骨灰行吗？我是家庭主妇，每天伺候一家3口不说，还要辅导儿子写作业，化妆品3、4年没买过新的。工作人员瞧见我这副样子，没有半点迟疑，表示尊重家属意愿。我签好合同，眼泪涌上来，倒不是为了李庆的死感到悲伤。我日子过得憋屈，全家人视而不见。过了一会，婆婆打来电话：“孩子都5岁了，你能不能别领着我儿子在外面鬼混？他都被你带坏了，快点回家吃饭。”我恼火告诉婆婆，李庆死了，快来火葬场。挂断电话后，婆婆不死心，一直发消息骂我是贱货，因为我咒她儿子死。你陪我爸爸，快把爸爸还给我，你是个丧门星。浩浩瞧见我便扑过来，对着我拳打脚踢。小孩子没多少力气，但这一拳一脚全打在我心里。我将浩浩推开，婆婆马上扑过来道：“我千防万防，你还是在我儿子药里动了手脚，我要报警把你抓起来。”
婆婆哭得撕心裂肺，还不忘给我泼脏水。她说，她就是为了防止我动她儿子的药，所以才把药锁在冰箱里。我原本烦躁的心情反而平静了下来。我反过来质问婆婆，是不是她心疼李庆的药钱，故意把药放在冰箱，为的就是这一天。我话说的难听，也是被逼无奈。你怎么能说这话？大家快来看看评评理！我儿媳妇把我儿子害死，还反过来怪罪到我头上。婆婆坐在地上撒泼打滚，呼唤人群道德绑架我，这是她惯用伎俩。每次和我一起出门，来到人多的地方，就开始故意找我茬。我要是敢顶嘴一句，她立刻躺在地上。浩浩明白婆婆意图，又朝我扑过来，嘴里嘟囔着：“妈妈坏，不准欺负奶奶。”两人的表演引起了围观人群的同情，批判我的声音传过来：“哪有儿子不向着妈的？这女的长得跟黄脸婆一样，心还这么狠毒。她老公也是倒霉，娶了这样一个女的。”以往我被人群指责，会涨红着脸，低三下四求婆婆起来。但是现在，我不再想着什么家和万事兴。正好人多，我扯着嗓门大喊：“妈，我不怪你把李庆的药藏起来，他火化快结束了，你不想和浩浩看骨灰，我就养火葬场后面的小河里。”婆婆一听这话也不装了，立刻爬起来，带着浩浩找工作人员要骨灰，还不忘警告我，不准把我儿子骨灰扬了。你给我等着，我要找女儿给我撑腰。她克死你弟弟不说，还欺负我和浩浩。大姑姐听婆婆说完，凶神恶煞盯着我。她在我家很有话语权，因为婆婆和李庆都很听她的话，家里要置办大物件时，两人会越过我直接找她商量。他们说大姑姐学历高，懂得多，但我和大姑姐的学历是一样的。大姑姐像往常一样，用轻蔑的眼神扫视我。她自诩新时代女性，看不起我这样放弃事业、做家庭主妇的女人。每次家庭聚会，必须当众点滴我。我不是没想过出去找工作，可老公和婆婆表面支持，背地里去教唆孩子束缚我。当初要孩子时，婆婆表示自己很乐意带孙子，结果孩子出生，今天头痛，明天腰疼。等孩子长大懂点事，她又当起好奶奶。每天我因为辅导作业和浩浩吵得不可开交时，她逼出来指责我太过强势。久而久之，浩浩讨厌我喜欢他。我被孝道慈母压得喘不过来气，老公一死反而特别轻松。以往我被大姑姐扫视，心里莫名心虚，但现在不一样了。审视我有什么用？家里有监控，自己去看到底是谁害死你弟弟。我语气中充满不耐烦，大姑姐脸上闪过一丝错愕。这是我第一次在她面前不畏畏缩缩。妈妈坏，语气凶，欺负姑姑。浩浩又跑过来打我，我心里很难受，重重叹口气。我在这个家受气，不过是为了让浩浩有个完整的家。结果现在演变成，无论我在这个家里和谁吵架，他都会跑过来打我。见我不搭理，浩浩变本加厉，竟然用手扣我。我气不过，想伸手扇他，却被大姑姐对：“你也算是高知女性，教育孩子还用打，说出去也不嫌害臊。”浩浩学着大姑姐，不停重复害臊两字。我沉默着将手放下去，安顿好李庆的骨灰，三人回去查看监控。戴姑姐脸色难看，
估计她现在心里很不好受。公公走得早，婆婆又爱玩，大姑姐和李庆从小到大互相扶持，感情真的很好。李庆是民办大专毕业，我是本科，但大姑姐依然觉得我文化低，配不上李庆。婆婆张嘴不出声，沉默几分钟，将目光看向我。是我不该给冰箱上锁，但如果不是她嘴馋，我也不至于这样。婆婆将责任再次抛给我，哭哭啼啼，谁的话也不听。她说来说去，无非就是那几句话：她养大两人不容易，间接害死亲生儿子，心里也难过。我冷笑一声，刚想反驳，戴姑姐却出声打断道：这件事本来就是你的不对，不要往弟妹身上赖。我和婆婆同时愣住，这话竟然是大姑姐说出来的。我嫁进来这么多年，她第一次为我说话。婆婆不能接受，开始道德绑架戴姑姐。那现在你弟没了，孩子谁养？我谁养？你也不是不知道，他管家这么多年，大手大脚，什么钱也没存下来。我被这话整无语。李庆每个月还完车贷，还有5000可支配资金，去掉孩子学费和生活费，能剩2000不错了。婆婆还得拿去买保健品，我不挣钱，在家没有话语权。李庆又是个孝顺的人，自然是依着他。他现在反咬一口说我大手大脚不存钱，还有没有天理了？婆婆犹豫几秒，摆出一副架势：我可不是李庆，养不起你这个累赘，以后我的养老金给浩浩花，你自生自灭吧。婆婆说完，我只觉得自己很可怜。当初是他们求我做家庭主妇，现在又嫌弃我是个米虫。我有手有脚，用不着他养。但这话说得太叫人伤心。那天我没有任何犹豫，直接答应婆婆的条件。如果不是为了浩浩，谁愿意当家庭主妇？大姑姐倒是不同意婆婆的做法，但婆婆去意已决，她并没有劝动。浩浩被婆婆送到晚间辅导班，倒是省不少事。我学历还行，但5年没工作，一连面试2个星期都没找到合适工作。婆婆彻底和我分家，晚饭也不带我那份。我随便买了2个馒头对付一口，继续投简历找工作。浩浩突然闯进来：你跟奶奶认个错，她就给你饭吃。妈妈，你当了5年家庭主妇，离开爸爸就是不行，能不能好好照顾我？你给奶奶再磕个头，她每个月给你2000。浩浩话音刚落，我心里凉了半截。这些话没人教唆，浩浩这个年纪说不出口。我转头向外面看去，婆婆很是得意。浩浩没得到我的回应，拉着我衣角不耐烦道：妈妈，你就当为我留下来吗？我拒绝浩浩的请求，即使他难得用好态度对我。婆婆拿孩子牵制我就算了，还想进一步掌控我的人生。我凭什么任她摆布？又努力1个星期，我得到一个面试机会，成功被录取。就在这时，大姑姐打来电话：每个月2000工资，你怎么还不满意？我弟弟就浩浩一个孩子，你好好照顾不行吗？法律上不承认家庭主妇是职业，我现在主动给你开工资，你别不识好歹。我被大姑姐骂懵，沉默2分钟才反应过来。浩浩也是我唯一的儿子，我比谁都想好好照顾他。可是婆婆私下又给浩浩报了2个补习班，还填我的电话号码。补习班打电话催缴费，我和现在一样懵。婆婆想看我窘迫，跪地磕头求她原谅，
我告诉她这辈子不可能。补习班费用，我找公司提前预支工资才交上。我都已经走到这步，肯定不会回头。大姑姐见我态度坚决，语气突然变软。我看她真为浩浩着想，便提出她把婆婆接走一段时间。浩浩的确说了许多叫我伤心的话，但他三观尚未形成，受大人影响比较深。现在把他接到身边还有救。戴姑姐答应我后，便将电话挂断。等我下班回家，屋内空无一人。我觉得不太对劲，立刻给婆婆打电话，发现又被她拉黑。又给大姑姐打去电话，她声音疲惫，让我等2天。婆婆很喜欢浩浩，突然让她和浩浩分开，不太适应。我将电话挂断，用陌生号码打进来，接听后发现是浩浩。关心的话还未说出口，我心彻底凉透。你个贱女人，我只和奶奶好，你别打扰我们。骂完浩浩就挂断电话。我真的很难受，浩浩是怀胎10月，走鬼门关生下来的。他的确会被婆婆引导，说一些叫我难过的话，可我有教过他不可以骂人。我突然觉得这儿子也不是非要不可。给大姑姐发一条消息，身心俱疲回到床上，发现婆婆把我从黑名单拉出来，在家族群骂我。她发了一张和浩浩的合照，又警告我说，即使我是浩浩亲妈，也不能把浩浩从他身边抢走。我不搭理她，退出家族群，将亲戚全拉黑。白眼狼儿子滚一边去！老板是个单亲父亲，他的前妻在离婚后就选择出国。他拜托我给他女儿买2件衣服，我第一时间拒绝。但老板却说，当初人是看我这个岁数容易要2胎，本不打算录用我，还是他主动提出来，给我一个机会。看似劝说的话，里面充斥着威胁。我现在需要钱，工作又很难找，现在先应付一下。心里盘算着，赶快换一份工作。我牵着老板女儿的手，老板跟在我们身后。刚从服装店走出来，就被大姑姐拽住，她气愤道：浩浩心里出了问题，怎么也联系不上你？你倒是好，着急给别人当后妈是吧？大姑姐还不忘摆出要打人的样子。我弟100天还没过，弟妹你也太饥渴了吧？她声音非常大，恨不得将附近的人都吸引过来。真不愧是母女，大姑姐也学会这招。不过我也不怂，阴阳怪气道：还是姐潇洒，找了一份好工作，你同事很羡慕你，能回娘家当家做主。戴姑姐听出我的言外之意，怕事情闹大，影响她的工作，便灰溜溜离开。老板看完热闹，对我满意地点点头，仿佛我通过了他什么考验。我实在不想搭理他，找了个借口离开。临走时，老板突然拽住我，很大度地说：关于孩子的事情，随便找我。我嘴上说着感谢，心里很无语。他没帮过我的忙，却好像觉得我欠了他很多恩情，还是要尽快找新工作。回去时，我给婆婆打电话询问情况。浩浩到底是我亲生的孩子，不管他怎样对我，出问题我肯定第一时间关心。婆婆接通电话后，让我尽快赶到同小区老张头家里。我对他那么好，到头来不如他那冷血的妈。我赶过来时，婆婆正在和老张头诉苦，大姑姐也在。你先别着急二婚，我把妈接走，浩浩和你回家。他在幼儿园被人骂没妈野种，有点自闭。
我虽然不喜欢大姑姐，但她是真疼浩浩。浩浩瞧见我，没有任何表情，整个人呆呆的。我很心疼，上前将他抱在怀里。浩浩之前对我态度不是很好，但也有我的责任。我因辅导浩浩感到心累，便在其余时间将浩浩交给婆婆带。婆婆爱说我坏话，但我之前当家庭主妇，没有底气反驳。现在想想，如果我不图省事，态度强硬一点，不对婆婆教唆浩浩这件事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浩浩不会变成今天这样。浩浩先是抗拒，然后抱住我，我心里五味杂陈。婆婆瞧见这一幕，直接应激，发出尖锐报名声：“你个贱人，害死我儿子，又要抢走我孙子！”她发起疯来，朝我扑过来。浩浩从我怀里出来，我本以为他要回到婆婆身边，谁知浩浩却将我护在身后。奶奶，你不要欺负妈妈，老师今天教我要爱护爸爸妈妈。婆婆在装疯弄傻，也不会攻击浩浩，但她没想到浩浩会把我护在身后。婆婆捂住胸口，发出哎呦一声。我老李家造了什么孽，娶了这个妖女，今天我也不活了，下去找老头和儿子。她摆出一副要自尽的样子，我冷眼旁观，不为所动。这是婆婆惯用的伎俩。我和李庆刚结婚的时候，感情还是很好的，婆婆却觉得我抢走了她儿子。每次我和李庆进一步探讨感情时，婆婆就会犯心脏病。浩浩出生后，婆婆以我不方便喂奶为由，将我撵去和浩浩睡，又说自己怕黑，要求和李庆一张床。李庆当时还有理智，将这件事拒绝掉。为此，婆婆在浩浩面前抹黑我，我和她争吵过，她却说这是我的报应，我抢走了她儿子，她就抢走我儿子。现在回想起来，觉得自己真的很蠢。一句孩子需要妈妈，我变成家庭主妇，却又在家庭大事方面说我不挣钱，没有话语权。大姑姐也不为所动。婆婆演了1分钟，见我们都不搭理她，站起来又换了一副嘴脸。你带走浩浩可以，但是得把工作辞了，我俩每个月分别给你2000块钱。浩浩，你妈妈工作，认识别的男人，你就有后爸了。有后爸，你妈妈就不爱你了，后爸还会虐待你。浩浩听了婆婆的话，眼泪汪汪看着我。我真想扇婆婆2巴掌，老太婆坏透了。浩浩是个孩子，他分不清事情的真假，一味的恐吓只会让他殚精竭虑。况且我和老板是清白的，除了帮他女儿买衣服，我们2人私下不会说任何话。婆婆真是想得美，她怕我有钱翅膀硬，还想用金钱控制我。之前李庆活着，我不想让浩浩成为单亲家庭的孩子，才对他隐忍。现在不会再被婆婆骑在头上。我告诉浩浩，婆婆是在胡说吓唬他。浩浩冷静下来，只是说了一句奶奶坏，婆婆便破防，开始扇自己嘴巴，还不忘说我该死。浩浩被这一幕吓到，躲在我身后。大姑姐瞧不下去，叫婆婆冷静下，将我拽出去商量。她说得好听，希望我继续当全职主妇，算是为了浩浩，她和婆婆提供资金。2人还做着用金钱控制我的想法，传出去也不怕人笑话。我直接告诉大姑姐，浩浩抚养权在我手上，如果婆婆不离开，我就带着浩浩离开。小孩子心里是矛盾的，浩浩今天想我，明天就会想婆婆。
浩浩不到10岁，分不清大人之间的具体矛盾，他只知道谁对他好。我态度坚决，大姑姐叹气，回去劝婆婆。我们一起进屋，被眼前一幕吓住。婆婆被张大爷搂在怀里，哭哭啼啼。她被大姑姐劝，哭得更加难过，还叫张大爷给她出口气。公公去世很多年，我思想不封建，婆婆跟谁搞对象我也不在意，但她现在这样，真是没眼看。我有点后怕。她领着浩浩住在张大爷家里，当着浩浩面这样，成何体统？李庆还活着时，我们2个有些亲密举动，也会躲避浩浩。孩子还不是接触性教育的年龄。大姑姐觉得丢面子，动作粗暴，将婆婆从张大爷怀里拽出来，把人拉出去讲话，声音很大。我捂住浩浩的耳朵。婆婆最终去了大姑姐家，我领着浩浩回家。我们约定每周让婆婆见2天孩子，我对此做出要求，必须在我的陪同下。回家不久，我便叫来开锁师傅给房子换锁。好在我当初和李庆是因为爱情结婚，房子只写我一个人名字。但凡写的不是我名字，婆婆肯定会找我要房租。将浩浩接回来的这几天，我们2个闹了许多不愉快。婆婆很会纵容浩浩，给他养成许多坏习惯。也怪我，当初只顾着管浩浩学习，对他身上那些小毛病没放在心上。婆婆说这周日要见面，我询问浩浩的意见后，提前40分钟带他来约定的地点。只是让我没想到，大姑姐和婆婆来得更早。几天没见，大姑姐憔悴了许多。我只当作没看见，才不上前去关心。婆婆这个脾气，没几个人能受得了。婆婆瞧见浩浩又亲又抱，大姑姐将我拽到一边。我每个月多给你2000，你把妈接回家行不行？大姑姐态度卑微，语气里充满哀求。我在心里冷笑，1个星期不到就受不了，这种日子我可是过了5年。李庆还在的时候，他那次来不是指责我，明着说我不孝顺。我将他当初嘲讽我的话原封不动还给他。大姑姐脸色难看，不耐烦道：“我当初对你家的资助喂狗了吗？”大姑姐这话说的不假，即使她结婚，也会隔3差5送东西，但跟我有什么关系呢？浩浩能得到他女儿的旧衣服，虽说是大牌子，但男女有别。我暗示大姑姐衣服不太合适，别再送了。大姑姐转身跟婆婆说我嫌弃她女儿，婆婆怕我将衣服丢了，特意看着我。我只好将衣服缝补修改一下，再拿给浩浩穿。大姑姐有用的资助只限于李庆，怕李庆上班太累，给他买游戏机不说，最过分的是请李庆去足疗店放松心情。这件事被我发现，他还站出来义正辞严地让我少造谣。他怎么可能领着李庆去找别的女人？李庆怕我继续和他争吵，私下将工资卡给我。为了浩浩，我忍下来，这件事才不了了之。我弟弟是你老公，你们是一家人，我资助谁，你们都是一起获益。大姑姐这话真不要脸。私下商量大事的时候，怎么想不起我们是一家人？搞小团体孤立我，是婆婆提出来的。李庆怕我有意见想拒绝，大姑姐却说我是个孤儿，没什么底气，不需要放在心上。我之前是傻，当了家庭主妇，但现在不一样，我依靠自己也能让浩浩过上更好的生活。等我攒了一些钱，
他们在无理取闹，我便带着浩浩换个城市生活。婆婆和大姑姐都是个好面子的人，我以此做威胁。大姑姐要是执意让婆婆回来，我就得和婆婆好好探讨一下。那天也算不欢而散。我在网上看到许多抚养权被判给妈妈，婆家人私自把孩子接走转学，不让妈妈见孩子这件事，心里非常担心害怕。工作的地方和我家在一个区，幼儿园是互通的。我将现在的房子租出去，搬家到公司附近，将浩浩转学到就近小学。说来也奇怪，婆婆加了浩浩原来学校的班级群，我给浩浩转学这件事，她应该第一时间知道。但足足过了1个月，她才打电话质问我：你私下给浩浩转学，没有经过我的同意，你不知道我为了浩浩，将佳佳的爷爷奶奶都得罪了。佳佳是我大姑姐的女儿，婆婆是个搅事精，又重男轻女，看不上佳佳。佳佳比较机灵，知道婆婆看不上她，很少来我们家玩。我直接觉得婆婆太过没有人情味。大姑姐对李庆很好，即使有些埋怨婆婆，但也算孝顺。但佳佳出生这么多年，婆婆没给她买过一件衣服，甚至来我们家吃饭，怕佳佳多吃一口肉。时间久了，大姑姐婆家也看不上婆婆。婆婆把自己惹出来的问题怪到我们身上，真是太不要脸了。按照她的性子，住在大姑姐家，也得贬低佳佳不如浩浩。不过我才不管婆婆的处境，反手将电话挂断。别说我不孝顺，孝顺婆婆是李庆和大姑姐的事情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婆婆被我嘲讽一番，不想再搭理我。倒是大姑姐先沉不住气，她大骂我不要脸，教唆婆婆偷玩具。我一头雾水，仔细询问一番，得出结论：婆婆真是极品中的战斗机。大姑姐算是高价，佳佳爷爷奶奶不重男轻女，舍得给佳佳花钱。当初大姑姐提出要孝敬婆婆，把婆婆接过去住，两人虽有怨言，但也没多说什么。可自打婆婆住过去，家里总是丢东西不说，两人给佳佳新买的玩具也不翼而飞。大家心知肚明，除了被婆婆偷走，没有人会拿。两人碍于大姑姐的面子，不好说什么，但婆婆越发过分，竟然当众抢走两人给花花买的玩具。婆婆被指责，还不以为然，骂佳佳是个赔钱货。这下佳佳爷爷奶奶再也忍不了，让大姑姐给个合理解释。婆婆倒是会推脱责任，说是我指示的。我和大姑姐强调，再穷也不会偷她女儿玩具，随后挂断电话。她被气昏头，才找我算账，等反应过来就知道怎么回事。我不去打听大姑姐和婆婆最后怎么解决的，只将心思全用在浩浩和工作上。浩浩心理素质还行，转学后也没有不适应。今天是母亲节，他还跟我写了一封信。我打开信封，里面充满感恩的道歉的话，许多字他并不知道怎么写，还用拼音代替。他写了很多为自己之前站在婆婆那边的行为道歉。我很感谢自己当时没有因为赌气放弃他。孩子是教育出来的，身为父母更不能缺席对孩子的教育。老板知道我搬家，特意送我一个果篮，祝乔迁之喜。他还约我出去吃饭。母亲节他前妻换了电话号码联系不上，他女儿又想母亲，希望我能给我面子，说他女儿很喜欢我，也并不介意我带上浩浩。
我心里缓缓打出一个问号。我还没说自己想不想去，他先说来一句并不介意。怕我再次拒绝，老板又打起感情牌。我来到公司，不少人孤立我，觉得我与社会脱节太久。他们有意识抱团，将零碎细小很杂乱的活都交给我来干。还是他发现，为我出头，将我解救出来。老板挂断电话前，还不忘补充一句：人不能太忘本。我的确能感受到一些同事针对我，但怎么到了老板口中，变成他英雄救美？我拒绝老板的要求，难得有个假期，不如多陪陪浩浩，便去了我一直想去的餐厅。这间餐厅在本市很有名，但价格有点贵。有一次母亲节出了活动套餐，价格我还能接受，便和李庆提出带着全家人来吃。李庆以加班为由拒绝我，还给我找了一个临时兼职。我当时以为家里资金出问题，傻乎乎去兼职。晚上婆婆却发朋友圈炫耀，一家3口吃高档餐厅。我越想越生气，上次大姑姐造我和老板的谣言，不少亲戚知道后，劝我老老实实给李庆守3年寡，不然婆家会被笑话。李庆对我又不好，这寡凭什么我守？要守也是婆婆守。我和浩浩来到餐厅，却迎面碰见老板带着女儿。刚想躲开，转身又瞧见大姑姐一家人和婆婆也在这里。餐桌上除了婆婆，其余人脸色都很难看。钱肯定是大姑姐一家人出的，但主位却是婆婆坐着。之前我和李庆带婆婆出去吃饭时，她从来不坐在主位，而是坐在我和李庆中间。现在婆婆跟大姑姐一家人吃饭，反而坐上主位，不就是耀武扬威？她也不想想，这个举动让大姑姐多尴尬，真是又老又坏。餐厅人多，婆婆看见我们肯定会闹。今天和浩浩一起过节，实在不想把时间浪费在她身上。我正要带着浩浩离开，却被老板拽住。他脸色有些不自然道：“你还选择逃避？”这话莫名其妙，不等我反应过来，他强行将我拽到婆婆一眼就能看到的地方。婆婆看到我们，眼里充满怒火，紧接着抢走佳佳手中的鸡腿，跑过来递给浩浩。佳佳被他的举动吓哭，浩浩已经吃饱，拒绝并向他说谢谢，还提醒他抢人东西是不对的，应该向佳佳道歉。婆婆突然生气，强行把鸡腿塞到浩浩嘴里。我拦住婆婆，老板将浩浩抱在怀里。死女人，不给我儿子守孝，还要带着我孙子改嫁。她发起疯，死死咬住我的手。我吃痛不想再迁就，反手给她一巴掌。婆婆被我扇猛，盯着我看了3分钟，哭着喊大姑姐为她出口气。大姑姐想上前帮忙，却被她老公拦住。他们要求婆婆给佳佳道歉。原本哭哭啼啼的婆婆听了这话，直接硬气起来，骂佳佳是个赔钱货，她这辈子不会给赔钱货道歉。佳佳哭得很委屈，问为什么外婆不喜欢她。待姑姐听这话，眼泪止不住外流。我带着浩浩离开，不去看婆婆那边的热闹，老板紧随其后。本想打车回家，老板却说他不放心，要亲自开车送我们回来。我婉拒老板，他脸色突然变得很难看，又说他女儿要吃冰激凌，带着去买。浩浩见两人离开，拉住我的手，他声音弱弱道：“妈妈，你信我吗？那个女孩说你老实好调教，
我不知道什么意思，感觉怪怪的。我听到这话，眉头紧锁，不是不相信浩浩，而是在想他说的话。老实好调教可不是小孩子能说出来的话。老板回来也给浩浩买了一根冰激凌，让他女儿带着浩浩去旁边的儿童乐园玩。我拍拍浩浩的肩膀，让他放心。浩浩这才慢吞吞离开。老板自信道：“考虑跟我结婚吗？”这话看似是询问我的意见，语气却充满命令。我摇头。老板帮我不少，但一码事归一码。就算没有浩浩提醒，我也不会和他结婚。婚姻像坟墓，我刚从棺材里爬出来，不想再被下葬。况且我一个人就能将浩浩养大。被我拒绝，老板不可置信道：“我当初看你老实才选择你，现在你敢拒绝我？为了磨练你的脾气，我可特意嘱咐公司上下陪我演戏。你比我前妻坚强，他没2天就受不了。”他这话什么意思？同事孤立我，是他特意嘱咐的。我现在只觉得老板像个神经病，用霸凌来磨练人的心智，只有脑瘫才能想到。我不知道你凭什么拒绝我，你别不识抬举。当初买衣服的时候，你竟然不挽住我的胳膊。我用看垃圾的眼神上下打量老板，大声拒绝他。周围不少人看着我们，老板本就是一个傲慢的人，我这一举动让他破防。老板好像受到天大屈辱，带着他女儿离开。临走时还不忘放下狠话，说我不识抬举，要让我好看。我有一种劫后余生的感觉，当即提出离职。从这家公司离职后，前同事私底下给我道歉。搞霸凌不是他们的本意，但也没办法忤逆老板，只是想养家糊口。我表示理解，还从他们口中得知，老板前妻跟他离婚，就是因为受不了他有病。没离婚时，公司业绩很好，老板前妻是销冠。离婚后业绩下滑，老板大男子主义，接受不了，内心更加扭曲。他不喜欢有野心的女人，看我老实，像个贤妻良母，便打起我的主意。我看到这话，心里很苦涩。以前我的确逆来顺受，但现在不一样了。我会努力打拼自己的事业。我卖掉房子，带浩浩搬家。还得感谢老板一句，当时他搞霸凌，锻炼我的能力，导致我业绩很突出。离职后去了他对家公司，薪水不是很多，但够我和浩浩生活了。婆婆和大姑姐早就被我拉黑。听之前的邻居说，2人找过我好多回，我不理他们。再次听到有关这一家的事情，还是大姑姐离婚。餐厅那件事，婆婆无理取闹，让大姑姐离婚。大姑姐不想离婚，但她婆家受不了，放下狠话，让大姑姐娘家和婆家只能选一个。大姑姐受不了婆婆，选择婆家。谁知道把婆婆心脏病气复发，当场进了医院。大姑姐本想给我钱，让我回来照顾婆婆，却联系不上我。婆婆拿孝道压迫大姑姐，如果不孝顺，就闹到她和她丈夫的单位。大姑姐婆家受不了，要求大姑姐离婚，回家去照顾婆婆。威逼利诱一番，大姑姐选择离婚。她婆婆出了名的难伺候，对大姑姐偏向婆家这事耿耿于怀，故意为难大姑姐。这还不算什么事，大姑姐按照婆婆的嘱托，回去参加张大爷的葬礼。回到医院后，发现婆婆怀孕了，孩子是张大爷的。她人被气疯，要求婆婆打掉孩子。
婆婆却说这是她和张大爷爱情的结晶，说什么也要生下来。大姑姐受不了，将婆婆送到养老院。她想回去复婚，却发现婆家搬走了，一气之下跳楼自杀。婆婆也没好过，私自从养老院跑出来，去找张大爷儿子女儿要抚养费。张大爷的老伴还没死，三人觉得他有病，将他撵了出来。婆婆其实可以靠退休金生活，但她是个恋爱脑，钱给张大爷后再也没能要回来。后来她流浪活不下去，吊死在张大爷家门口。听完故事，我转身去冰箱里拿东西吃。他们最后的下场，我不惊也不喜，跟我没有任何关系。我只知道家里的冰箱再也不会上锁。